好不好？我出去了。干嘛？你不要发神经了，穿这样子啊。好不好？我出去了。你小心一点，不要滑倒。好 ，OK 啊。干嘛？你不要发神经了，穿这样子啊。啊？这样子怎么了？怎么了啦？你去照个相给你妈妈看。我妈妈觉得很时尚啊。人家不说你是疯子。我有戴帽子啊。不是这个天穿这样子。可是我有戴帽子啊。